金秋10月是收获的季节，青年农民左石和女友耳朵准备办喜事。老实巴交的左石许诺耳朵要像城里人结婚那样照一张大大的婚纱照。为了这笔额外的开支，两人来到城里摆摊卖土豆。虽是缺钱，可二人也没有像其他商人那样投机取巧，一斤土豆1块钱，卖出了最便宜的价格。然而就是这样一对老实本分的农村人，命运却十分坎坷。这天摊位上来了一个大客户，张口要买40斤，而且不还价，还多给了2块钱，条件是帮他送到对面的饭店去。左石满口应允，称好了土豆，正要给他送过去，结果一下子又来了好几个客人。左石忙于应酬，只好让耳朵送去。男人带着他穿过饭店，来到巷子深处。男人打开面包车的后备箱，耳朵正要把土豆放进去时，身后突然冒出来一个男人，一把抱住耳朵，将其塞进大麻袋里，扔进了车子。土豆摊生意红火，左石非常高兴，他买了2大碗肉丝面，等耳朵回来一起吃午饭。可面都凉了，左石左等右等，一直没有等到耳朵归来。左石慌了，他起身来到巷子里寻找耳朵，呼喊了几声都没有回应，直到拐角处看到散落的土豆，左石这才意识到不对劲，不祥的预感充斥着他的内心，一个大活人怎么凭空就消失了呢？左石一直找到晚上，依旧不见耳朵的踪迹。夜幕将至，找寻无果的左石来到耳朵家，没敢惊动老丈人缺阳关，只把这件事情告诉了耳朵的妹妹。听完左石的哭诉，妹妹立即带着他来到派出所报案。为了尽快得知耳朵的消息，左石硬是一夜没有回家，直到左石的弟弟找来，左石这才回到家中，把耳朵失踪的事情告诉了父母。老两口听完也犯了愁，告诉左石不能把责任揽到自个儿身上，耳朵他爹缺阳关要是赖着咱们，让咱赔闺女，咱可赔不起。左石的回答斩钉截铁，做人不能昧良心，是我叫耳朵去送土豆的，我不能丢下耳朵不管，要使钱就是卖血，我也要找到他。一夜过去了，左石等不到警方的消息，只能硬着头皮跑到耳朵家，说出了实情。耳朵丢了，耳朵他爹不可置信，就这么一个女儿，出去一趟就消失不见了，气得老父亲咳嗽不止，扬言道不找回他的宝贝闺女，就要左石的命。左石失魂落魄地回到家中，大大的喜字变得黯淡无光。他坐在新房里，看着耳朵的照片，哽咽地说不出话来。面对亲人的责怪和内心的愧疚，左石只能把自己一时疏忽酿成的苦果吞进肚里，但他一时一刻也没有停止寻找耳朵。他坚信人民警察一定会帮他找到爱人，功夫不负有心人。1年后，村长跑来告诉左石天大的喜讯，耳朵找到了。在打拐专项整治中，民警抓到了拐卖妇女的人贩子，终于将耳朵救了出来。左石听到这个消息，连忙奔向派出所。当看到耳朵那一瞬间，左石泣不成声。这对苦命鸳鸯终于见面了，可经过这一劫的耳朵却变得花容失色，像个傻子一样眼神呆滞。左石紧紧地抱着耳朵，二人跪谢人民警察，救命之恩一辈子不能忘。二人手牵着手走出了派出所，搭上了回村的车子。原本以为幸福的生活即将开启，可耳朵对左石却变得生疏起来。半路耳朵就吵着要下车，甚至想要去寻死。左石赶紧将其拦住，并询问究竟。耳朵说自己没脸见人，更不配做他的女人。左石却说这不是你的错，你就是瞎了、聋了、瘸了，也是我的女人。可当耳朵说出他不仅被畜生糟蹋了，而且还怀了畜生的孩子时，晴天一声霹雳，让左石不知所措。他知道接下来自己要面对何等的艰难，可他不在乎，于他而言，耳朵能够平平安安回来就行了。耳朵问他，你真不嫌弃我？左石眼都没眨，我发毒誓。看着左石真挚的目光，耳朵跟着左石回了家。听闻耳朵回来，村里的人纷纷过来看望他，说是看望，更多的是看热闹，七嘴八舌议论着耳朵的经历，全然不在乎当事人的感受。一个被拐走1年的女人，到底经历了什么？不用想也知道。耳朵的老父亲缺阳关询问左石怎么想的，左石坚定表示他会和耳朵结婚，至于孩子，我们俩商量好了，去医院把孩子打掉。老丈人看着这个真挚的小伙，确实值得托付，也就同意了这门亲事。可左石的父母不这样想，左母来了句：耳朵还是那个耳朵吗？不缺胳膊不缺腿儿。当然不缺，恐怕还多了吧。原来左石的父母心里还是有了芥蒂，他们不能接受被人践踏过的儿媳，要左石退掉这门亲事。可左石决心要娶耳朵，说什么也不管用。左石父亲怒斥儿子，难道要一条路走到黑不成？左石甩出一句，有了耳朵，日子就亮堂了。左父差点气出心脏病来，见儿子执意如此，母亲也没有过多的阻拦。在左石带耳朵去医院时，给左石送了几个鸡蛋，叮嘱儿子不要着急回来，多住几天院，以免落下毛病。这时耳朵凑了过来，左妈多少还是有些嫌弃，连忙走开了。女孩被拐卖，救回来时却怀上了人贩子的孩子，未婚夫不仅不嫌弃，还要和女孩继续结婚。
二人来到医院，准备把孩子打掉，结果医生一顿数落，孩子月份大了，如果打掉的话，大人都不一定保得住。左石为了耳朵，决定不打掉这个孩子，可耳朵却很在意，他不想连累左石，再一次提出分手，他不愿留下孩子，甚至想要寻死。左石爱耳朵，理解耳朵，表示自己愿意和他过一辈子，只要耳朵高兴，他怎么样都行。就这样，一对心心相印的年轻人，怀着对生命、对爱的美好追求，向父辈的权威和千百年来的世俗道德观念发起了挑战。耳朵的父亲全阳关得知此事十分生气，为左石愤愤不平。左石的父亲更是气得住进了医院。左石去探望，被拒之门外。左石不顾弟弟左山的阻拦，冲进病房哭诉道：爹，我跟耳朵发过誓，不管咋样，我都娶她。你滚吧！我还想再多活几天呢。最终，左父不顾老伴的劝阻，将左石赶出家门，让他们住到远离村子的旧屋去，将左石的婚房让给了左山。左石不在乎，耳朵他是娶定了，带着耳朵来到老房子收拾一番。屋是旧的，人是新的，环境是冷的，心是热的。左石和耳朵互相鼓励，用他们的双手重建起自己的爱屋，很快就有了新家的模样。左石父母虽然不太愿意接受耳朵，但为人父母还是希望自己的儿子过得幸福，拿出1000块给左石结婚。这一切都被耳朵默默地看在眼里。在一个好天气下，鞭炮炸响，一对苦命人举行了一场独特的婚礼。一件新衣，一个盖头，没有亲朋，没有祝福，简单置办了酒菜，甜蜜和苦涩将陪伴他们走向新生活。洞房花烛，小两口酒过3巡，耳朵敞开嗓子唱起一首小曲来助兴。尽管没有别人的祝福，可小两口的感情丝毫不受影响，因为只有他们知道这份感情来得有多不容易。第二天，村长来到小两口家，告诉左石，耳朵肚子里的孩子不能生，理由是没有准生证，倘若孩子出生，就是违背了法律，是要罚款的。左石一听慌了，苦苦哀求村长帮忙想个办法。村长一时心软，索性答应了左石的请求。这天夜里，发誓不认闺女的全阳关给耳朵送来一碗鸡汤，说是他打的山鸡炖了汤，让耳朵补补身子。父亲态度的改变让耳朵欣喜若狂，他大口地吃着山鸡肉。可深夜，耳朵的肚子突然疼痛起来，左石赶紧将耳朵抱到医院。还好耳朵命大，他肚里的小生命更是命大。医生告诉左石，如果不是送来的及时，孩子和大人恐怕都保不住。医生临走时询问是不是吃了什么东西，左石顿时想起昨晚的那碗鸡汤。他端起猎枪，火急火燎地来到丈人家，质问岳父到底做了什么。全阳关也不辩解，直言是自己在汤里加了堕胎药。左石大为震惊，亲生的女儿也吓得去手，这老东西还一副无所谓的样子。和人命相比，他更看重尊严。左石愤怒至极，撂下一句狠话：又让你失望了，你就等着抱外孙子吧。2个月后，耳朵分娩，随着人之初的第一声哭叫，一个小生命来到了人世，而且是个大胖小子。左石在屋外的心情无比复杂，还是放下了那一丝不快。在耳朵坐月子期间，左石的父母送来了1筐鸡蛋，父子俩的关系也终于缓和了许多。等孩子满月，左石和耳朵决定将孩子送给人家，可毕竟是从自己肚子上掉下来的肉，耳朵多少有点舍不得。微妙的心态差异让小两口的日子过得磕磕绊绊。在孩子被抱走的瞬间，耳朵不忍直视，躲在房间里死活不愿意看孩子最后一眼。直到孩子要被抱走时，耳朵靠在窗户上痛哭起来。身边没有了孩子，一向温顺的耳朵像是变了一个人似的，整日无精打采，唱曲时都是带着哭腔的。他不停地干活，想用汗水冲刷头脑中的记忆，空闲时就会跑到山崖上，任凭晨露山风肆虐自己的躯体，还会激情奔放地抱住左石，要给他生个娃。见耳朵这副模样，左石始终不忍心，他终于对耳朵说：耳朵，你要实在想孩子，就要回来吧。可送出去容易，要回来难办。这话正是说到了耳朵的心坎里去。妹妹的男友尹老板是村里的富豪，也是村里第一个富起来的人。他神通广大，能说会道，两口子决定求他帮忙。几天后，尹老板直接将孩子抱到了耳朵跟前。见到儿子回来，耳朵泣不成声，吮吸着自己日思夜想的味道。耳朵是释然了，可左石心里却很难受。他做了这么多，一切都是为了耳朵。然而孩子不是自己的，却要将他抚养长大。尹老板更是在左石面前打趣道：这孩子长得像你，你小子好福气，捡了个大便宜。说者无心，听者有意。左石细细一想，这哪里是捡了一个大便宜，分明是被戴了个绿帽子，心里十分过意不去。生活总不会永远阳光明媚，阴天下雨才是自然法则。
这个男人的妻子被拐卖，怀了别人的孩子，还将其生了下来。丈夫左石伤心地来到饭馆，几杯酒下肚，仗着醉意，让一个男孩叫他爸爸。男孩的父亲过来，见自己儿子被吃豆腐气不过，抡起拳头和左石打了起来。一身酒气的左石回到家里，躺下就睡着了，也不管身上的伤痛不痛。耳朵给他擦拭脸，左石迷迷糊糊中说自己捡了一个大便宜。耳朵知道他说的是孩子。从一整件事来看，左石受尽了极大的委屈，因此耳朵也很心疼左石。他决心小心翼翼地用爱心和耐心去抚平左石心上的伤痕。耳朵给男孩取名为楠楠，寓意排除万难。这天，左石找到村长，让村长再帮忙办个准生证，想生一个自己的孩子。村长愉快答应了左石，这也是耳朵的意思，他想和左石拥有一个属于他们的孩子，这也算是一种补偿。一天深夜，尹老板来到左石家，他们想把几个大纸箱放在左石家暂时保管，说是朋友的东西，过几天就来取。左石没有多想就答应了，毕竟是尹老板帮助他们把孩子要回来的，光凭这件事，左石就谨记在心。自从家里有了楠楠，耳朵既要照顾孩子，又要忙于家务，虽然负担重了，但他对左石的体贴和关爱却更加的细致入微。左石理解耳朵的苦心，心中的疙瘩逐渐被这种体贴和关爱融化了。这天带着孩子去打疫苗，护士询问孩子的姓名，耳朵一时不知如何回答，看了左石一眼，左石斩钉截铁回答姓左，叫左楠楠。护士却白眼，自己的孩子当娘的却不知道。左石急眼了，幸好被耳朵拦住。楠楠一下子有了姓氏，而且是在大庭广众之下，这让耳朵既感到意外，又感到一股热浪涌上心头。就连左石也觉得心里亮堂了许多。打完疫苗，夫妻二人带着孩子去拍了全家福，天显得格外蓝，又兴致勃勃地来到街心公园，和人们一起享受着阳光的沐浴，愉快地玩了一天。一家三口无比幸福，不时引来年轻人羡慕的目光。回去的途中，左石被通知前往村委会，左石以为是准生证下来了，高高兴兴地前往，不曾想等来的却是警察。原来尹老板倒卖文物犯了案，那几个箱子里的古董和石佛头就是罪证。左石涉嫌走私文物，被带回到局里。左石不知道那是文物，所以面对警察的审问，他根本不知道如何回答。更糟糕的是，在左石被押走当天，耳朵追了上去，却意外发生车祸，变成了植物人。左石来到医院，看着不省人事的耳朵，顿时泪如雨下。他唱起了和耳朵之间的歌曲，耳朵依旧没有醒来的意思。左石十分难过。左石父母将孩子带到耳朵病床边，把孩子的小手放在耳朵手上，终于让耳朵的手做出了轻微的动作。如今耳朵住院，左石坐牢，孩子只能交给左石父母。左石父母尽心尽力地照顾孩子，老人和孩子似乎是一对天生的组合，完全没有了之前的排斥。孩子的天真无邪也给孤独的老人带来了不少的乐趣。他们惦念耳朵，盼望左石能早日回来。2个月后，警方经过侦查，终于洗脱了左石的嫌疑。文物走私犯尹老板被抓捕归案，左石被无罪释放。在左石回家途中，感觉空气额外的清新，他已经迫不及待见到耳朵和孩子了。左石还没进屋，就听到了耳朵的歌唱声，那是他熟悉的歌声。看着院子里温馨的一幕，左石走了进去，和耳朵紧紧相拥在一起。二人历经千辛万苦，最终迎来了幸福的生活。这是一部农村题材的电影，细腻描绘了当下的一些问题：妇女被拐卖、怀上孩子，以及回来还要面临各种嘲讽。幸运的是，她遇到了一个不嫌弃她的丈夫，她排除万难也要和耳朵在一起。可见，只要足够爱一个人，就能为他排除万难。即便面对旁人的不解、家人的反对、男人的尊严，她都能用行动表明自己的决心。可见，爱不是3言2语的承诺，爱也不是1天2天的陪伴，爱更不是写在纸上、说在嘴上的山盟海誓，爱是不离不弃的责任，更是平平淡淡的陪伴。本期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